我真的好想买房子系列，你还敢买高雄的透天吗？先说结论，透天还是可以买，还是有人在买，但不一定适合你来买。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支影片聊了美国股市即将泡沫化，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来跟你讨论高雄透天被打趴了。这次来聊一个新闻，标题我念一下。高雄大楼房价超过透天，专家这观念被高房价击碎了。那内容是这样，就是根据新闻引用的统计，是内政部的资料，2024年以前高雄市透天厝买卖契约单价均高于大楼，这很合理。但是到2026年第二季，大楼的成交单价赢过透天，每坪成交单价来到 29.2 万元一坪，超过透天的 26.9 万元一坪。看到这边你是不是觉得有点傻眼？高雄南部不是最爱住透天的吗？不是没有人要住大楼吗？不是都说住大楼就是跟别人一起住，住透天才是自己的房子，大楼都是穷人在住的啊，安暖多安暖啊。现在就是市场整个翻转过来嘛，大家就是更喜欢大楼嘛，市场就是喜欢大楼而不是透天为什么？我的判断是两个原因，第一，透天越来越不实用因为现在很多市场的买方结婚以后搬出去住，不会跟爸妈一起住啦。你跟爸妈一起住很勇男生都没差都是要顾及女方的感受，女方就不会想要跟男方的爸妈一起住嘛。好，那你觉得这对搬出去住的小夫妻，他会自己买一栋透天来住来打扫吗？很难啊。第二个原因，透天太贵了，这个就很直接，因为透天的土地坪数就是比较大嘛，总价就是高很多嘛。而且高雄现在市区的新透天供给量急剧下滑，建商都不太想盖，你知道，变成说你要买透天，你就只能买比较偏僻的地方，或是屋龄比较高的透天。再来你要知道，透天的吸引力正在下降，而且现在买透天的吸引力也都在下降。为什么？现在30到40岁的小家庭生活模式跟上一代完全不一样。双薪家庭晚上下班就很累，还会打扫3层4层的3楼半的透天，谁愿意？扫地机械也不能爬楼梯，变成你每一层楼要放一颗，想到就觉得很奇怪啊，要花很多钱，不如我自己拖一拖好了而且现在大楼的规划越做越好，公设有健身房、阅读室、交易厅，然后还有管理员帮你收包裹跟垃圾处理室，这些便利性透天通通给不了。好，一定又有人要出来，没有啊，我可以付钱请人家来帮我收垃圾好不好？你们乱讲啊！你当初买透天你就是不想要管理费啊，你现在请人家代收垃圾，相当于管理费的东西不会跑出来。而且不要忘了透天最麻烦的事情是维护成本维护成本真的很高。屋顶漏水你家的事你自己处理，马达坏掉你自己处理，外墙老化你自己处理，什么鸟蛋事情自己处理。现代人那么忙没什么时间去处理这么多有的没的，这就是为什么高雄大楼的房价会慢慢追上透天，甚至现在已经超过透天了。因为现在大家都用脚投票，大家都觉得住大楼比较方便。最后你要知道透天还适合谁买最后我们还是来聊一下谁适合买透天因为它交易量就没有归零嘛，所以代表说还是有人在买那我们来讨论说怎样的人比较适合买透天。第一种，3代同堂。这边供现在很多透天的买家都是这种需求，父母就给他住1楼，不用爬楼梯。然后你说1楼没有采光没差那老人家那白天他要采光，自己搬个椅子到门口去跟邻居聊天夫妻小孩就给他住楼上就是这样拜拜的佛堂在最上面。我跟你说这也有一个隐患这隐患就是老人每日早晚上香爬楼梯未来10年20年不能摔任何一次一摔启动长照你就狙了，你再多的钱都很容易被烧得干干净净。第二种人想自住兼做小生意的，例如你要在1楼开店或是做工作室，然后楼上自己住，通勤时间直接归零，租金成本也归零，这样买高雄透天就是不错的选择，真的高雄现在就是这样透天1楼开店，然后2、3楼的话就自己住或者囤货，非常多。这也是为什么高雄的商办就发展不起来的原因，你知道，然后造成说商办有屋龄的断层就大家都拿透天来做自己的公司就好了，就没有人要去买一个比较正规正经的商办第三种人装充电桩，对不对电车嘛，我认为这个甚至有可能会是未来的透天的主要买家，因为电动车正在普及，而且还有那个现在是 Cybertruck 还没有进来，就是外形很方正的那个特斯拉的皮卡。好，它还没有进来，这个车我有现场看过，那个大到你一般大楼的停车位你停不下的啦，没办法啦，你要弄那个大概就是透天的。
那不管你未来有没有电动车你5年10年有可能会换，那充电桩看起来就会变成必需品。那你现在住大楼要装充电桩，除非买的时候就有，不然问题多多，对不对？所以常见的问题就是管委会不给装，或者他给你装，但是算拉线费用你就觉得说哇靠，那你住透天没什么这个问题啊，爱装就装啊，甚至可以一次充2支就这样。那走的又是台电的夜间的费率离峰的费率又相当的便宜怎么想怎么爽啊。讲完了我们整理一下，今天我们讲了高雄大楼房价正式超过透天，代表高雄人的居住观念正在改变我也讨论了为什么想买透天的人越来越少，其实就是它已经不符合现在小家庭的生活方式。你如果什么3代同堂4代同堂，你去买透天吧，因为大楼一定无法满足你的需求，除非你买2间同个社区，或是超大的坪数超大的坪数以大楼来说又会超过豪宅线我最后的结论是透天它没有消失，但是它已经不是高雄的通用解最佳解如果你是有特定需求的人，透天你去买很 OK 啊。你1楼你要开个什么健身便当然后后面做厨房，然后楼上有的透天还有地下室那你要囤料囤货什么超棒那你的楼上你就自己住，或者说员工的宿舍之类都可以啊。你没有以上这些需求的话我也不用劝你你自己都会去看所谓的电梯大楼。最后我想问你，如果你现在在高雄买房，你会怎么选买透天，我就想要自己的大房子B 买大楼生活品质生活的便利程度比较重要。C 看预算，预算决定一切。在讲八卦之前来点干货，很多朋友会问我说，阿元你房地产做这么久有没有口袋名单啊？这不就来了吗？扫一下这个 QR code， 我有的牌都在这里了，进去先点影片看我介绍，让你心里有个底然后就可以直接加他们的 LINE 了。买卖房子，台北找销店，高雄找林店，美术之星，这2位都是我的大前辈，我有问题也是直接问他们，你就直接敲就对了。如果你双北要装潢汉一室内装修嘛，很多观众朋友合作以后都觉得很满意，那如果遇到了法律上的问题，有顶尖律师可以帮助你。好啦，我有的资源都给你了，你有需要你就大方用，不用客气。最后我要请你支持我，加入我的频道会员，每个月250块钱，直接抄我做好的重大建设功课。高雄自产老会员都跟超过1年了，没料的话大家早就跑了。最后也不要忘了帮我按下订阅按钮。YouTube 的后台跟我说有 74% 的观众还没订阅，这样都能超过5万人支持。如果你还没订阅，麻烦先按一下买房阿元 logo 旁边那个可爱的按钮，对，点下去就对了。这样我离10万订阅又更近一点，拍片的动力也会暴增。按好了吗？感谢你这么挺我，祝你老了有房又有钱。讲八卦讲八卦，透天有超多八卦可以讲。我先跟你分享一个，不透露是谁啦，虽然你一定都知道，关心高雄房地产你一定都知道，他也不做透天，就是不做。为什么？透天有几个很致命的硬伤来，第一点，实价登录都跟不上。你那个透天他妈屋龄都40-50年你不要讲那一条街，那2条街那一小块地方1年都没有几间透天在成交，你知道，变成说你现在要去买，然后你看到开这个价格，然后你就会发现说银行建价完全跟不上。为什么？银行它也只有实价登录可以参考啊，那它实价登录参考一看你这条街去年根本没有成交前年也没有隔壁条街前年有，好，那是前年的行情，对不对？所以透天变成说你在买的时候你根本无法预期你可以贷款8成，都是你要拿个3成4成自备款出来的，没办法，建价跟不上，真的跟不上。好，那你在买的时候建价就跟不上了，那你在卖的时候还得了，对不对？所以透天就会变成一个难入手也难脱手的现象。我现在讲的都是蛋黄那个纳马夏那个湖内或者什么，那个随便你。好，蛋黄区的透天都有这个现象。蛋黄区呢，你有一个透天呢，你会轻易的把它卖掉吗？想也知道那个是值钱的东西，要用钱的话，看去转登贷，儿子女儿要出国念书转登贷，好，然后带一笔钱出来花，就是这样而已所以透天在市区里面，大家都心怀一个梦想，就是说继续放说不定有都更说不定怎样，所以它买卖极端的少。透天真的要被买卖，通常是怎样？通常就是发生在2种，第一种就是父母要到外面去照顾，比方说住养老院或是什么，然后家里的透天就没有什么留的必要。再来就是父母都走了，都挂了然后他怎样？他要直接把它处分掉，分遗产在那边卖。OK， 好，透天实价登录见不到，
那你就变银行见价见不到，就变成说你买你很难买，你卖你更难卖哦。这第一点，光是这一点哦，如果以自产目的要看房地产的话，那透天哦很容易就出局了哦。好，我现在讲的都是住宅透天哦，不是店住的那种啊。你可以买住宅，然后底下爆改成你自己的店啊，高雄都这样。好，那第一个问题是维护成本奇高，你一定没有想过，就是维护成本怎么可以贵成这样？真的啊。我们现在去 YouTube 上看一些老屋翻新你就直接 YouTube 打老屋翻新就好了，然后你去看他们做透天的案子，通常啊最后啊都会直接讲出这个的总施作金额。哇嘞，一个透天把它整理到好600多万650万660万，透天在整理老透天把它改到现在比较摩登比较现代房子还是那个房子，就是改格局啊，结构补强啊，什么有没的改管啊等等这些东西他也没去做什么让他3楼半的透天涨到8楼这种事情超过400万比比皆是。哇嘞，那你看你买已经贷不到了，然后你还要花这个钱，然后这个钱不让你用30年房贷贷，然后你把它改完以后，你想要卖一个超贵的透天，我跟你讲，你几乎卖不掉，因为你等于要等到一个买方因为你有成本嘛。好，你这些成本叠上去了嘛，所以你也不能卖便宜，那你就要等一个有实力用自备款5成6成来跟你买一个昂贵透天的买方，你觉得这个人多吗？很变态，维护成本奇高，你老房子老透天你要改就是这么贵，他们也没有要敲盘子，他们就是不然你行你自己去点工，你点出来的工比我还贵，因为我可以拿便宜的料，我有熟识的工班你什么都能去这个就是老房子，所以透天会怎样？会烂在那里啊，就是没有人要去动。即使是继承到他也不想动，为什么整理要花那么多钱，我靠，有房子可以继承当然是好事嘛，可是我把它整理到可以出租的状态，300多万要出去，哇嘞那我跟兄弟姐妹还要额外再凑算了先放着不然就卖掉，就变成这样卖掉的话，下一手是不是自己要想办法不然你要把它改成适合人类居住的状态，可能相当困难这个改造的成本贵到一个你那个都50年了，你那个窗框全部都要拆要重做所有贵的工种你通通一个都闪不掉，你做通通都要，然后大电要重拉拉台电的大电以前那么30安培而已，你那没办法支撑现在的各个楼层分离式冷气给它直接开下去。好，那你要拉大电那你要排水管，然后怎样有没的，然后全部都弄300多万400多万到600多万，我都看过那个影片，我一看我就觉得说难怪大家不买透天大家都去买大楼，我有这个钱我去买大楼，或是直接用老婆的名字买2间大楼，你们打通这不香吗？没法度好，然后再来是细碎的东西，就是透天很难处理，是邻居邻损你在那边敲，你也觉得你管我干他就管你，他就会出来阻挠你，他就会说你那个防水怎样，他家防水就被你弄坏了，妈关我屁事，就是这样。然后透天的那个老人家他就这样生活一辈子你只要站在他面前，他怎样他都觉得你是他的小辈晚辈，他就要凹你就对了，还麻烦连那个大投资客他都不做透天了，没法得啦，没办法做了，还会被凹嘞，被凹是说那个透天不是相连的然后你家就做你的，他就说怎样变成你要把他的外面的面你那边的防水要一起做一做这要算你的不然他就闹，莫名其妙。所以就透天这个东西越来越不受青睐，就是这样，他要花的钱比比都是大钱，然后处理起来又相当之麻烦，然后问题是做出来的效益，你自住你就可以不考虑效益嘛你就自己住的爽就好你如果是有任何未来想要好脱手或者要做投报率的话，透天你怎么做得出那种东西？没法度啦，真的没办法。所以这种商品就越来越不受青睐，而且现在透天很贵呢。我们高雄这里是南部呢，南部豪宅现在是4000万呢，4000万的透天我告诉你长什么样子，也不是什么华美的宫殿，看起来鸟鸟的，怎么它就超过4000万它就是在高雄市蛋黄区路比较大条的蛋黄区的3楼半，然后都50几年了，门口还绑只狗。好，就有破破烂烂的，好，这样就3000多这样可能跑到3500、3800，那你去住也不会舒服，走进阿嬷家这样。好，那所以你要改嘛，你再拿个400-500万出来，你算算这个钱，如果我去住大楼，西装哨，漂亮的柜台通通都出来了，不用赶垃圾车。然后再来是，如果你想要透天可以有所谓的车速都住透天了，当然想要自己停自己的车嘛。其实很多透天门口没办法停车，你知道，所以你这个要去看，你有停车的需求，
你能选的东西又更少了哦。首先它的地坪要更大，然后再来是前面不能再是什么人行道骑楼以上，你车上不去嘛，那都要挑。那所谓的车速透天哦，就是可以停车的透天。我们现在还不讲里面有电梯哦，就是面宽比较宽，好可以停车，又在蛋黄区的地方的透天，直接给你拉过4000万。啊，你拉过4000万，发生什么事？发生你自备款只能够拉到7成，你贷款只能够3成，莫名其妙，因为这叫高价住宅就被压制住了。你有本事4000万自备7成，74282800万捏在手上，你怎么会去看透天？对不对？你更合理的做法是买一个大楼，然后安顿好家人以后，那剩下你去什么山上买个小木屋来当度假或是什么，那种生活那种日子都比较 OK， 就只是度假用的而已。所以透天这个东西啊，就是时代版本啊，就一直退，现在没那么受欢迎了。现在老人家我要讲回来，就是那个佛堂大概都拜拜都放在3楼半嘛。那老灰啊，就是每天早晚要上香嘛，要拿水果嘛，要干嘛的？好，早上一次，晚上一次。透天爬楼梯，这辈子不能够摔下来任何一次，一摔下来，黑起老灰啊，发动长照，你可以这样子想，不管是你的哪位长辈发动长照，这钱只要是你出的一个月减9万，一个月扣血9万，对不对？就扣，那你自己父母啊，你能怎么办就这样扣。为什么你要请看护啊？然后你要怎样啊？那看护啊，外国的还你那个父母又有意见啊，你请台籍的一个月减9万，就这样子减，你多有钱？所以赶快累积起房子还要累积起资产到时候不是直接扣你的血，先扣你资产的，这都是保护家人比较好的方法。透天在我看来就是变成这样，你住大楼好好的就是电梯嘛，你住透天变成什么？变成说你选择了一个每天要发生至少2次风险老人家摔倒风险的房子去给他住，你写没什么必要那当然，这高雄市蛋黄区的透天是这个模样这个画风，其他县市不一样啊。比方说宜兰的郊区的透天可不可以做？它那边又有民宿的这个生态所以就是要看啦。那大楼跟透天我真的一律推荐你先看大楼除非你有不得不的理由一定要透天，那你才去看透天。然后透天也是我也是看过很猛的呢，废墟风我就不讲了那个废墟是废到说窗户什么门牌都被偷走，然后流浪汉进去里面冬天在里面生火，都断水断电，然后那个尿尿啊什么的好，我在台南我看过一个透天，台南古都哇里面长一棵树，好大的树啊。那个树从哪里长出来？从井里长出来。我靠啊，那个怎么办啊？井口多大，那个树就从里面这样冒出来。那你买那个，你看你整理你要花多少钱？还有这种东西那想一想那你要住人，你怎么住人那大概就是把它打造成一个文青店网美店不然就是弄个还算可以住，也不怎么舒服的文化特色民宿。古井里长出一棵大树树还活的。然后在深巷里面，就是不是林路啊，你他走进去还要干嘛呢？这个你自助你没法度，你看天都黑一边，你知道？我靠，那我这他妈怎么弄？吊车都进不来，他妈树我要怎么弄？我放火把它烧了好像也不行，可是它树长那么漂亮，从井里长出来的，好像很屌所以透天接下来老成那样你去开发它的商业价值吧。你自住要住在透天里真的是有那个难度。现在叫你住透天，你住起来也不是多舒服。然后车速，我们再讲讲车速。车速就是几乎是2个透天的面宽可以停2部车，里面有电梯。为什么要那么宽才能放电梯？因为你不是整个房子只放一个电梯井，没有楼梯，这样不行，你知道法规上也不合法，所以你就要电梯井，然后电梯井外面还围绕一圈楼梯，你就要这样好。那个电梯很贵我住个透天好好的，那我家里有电梯，你想说电梯让它吃电不就好？没有，那个要维护维护下来相当于什么？你家在缴管理费，缴这个爽吗？一点都不爽所以不如去住大楼好好的，对不对然后你想要好一点的生活品质，那你就去买好一点的大楼，从此不用赶垃圾车，然后回收，然后代收包裹，然后可以收冰的，什么都有喝水还有自己的停车场。大楼才是现代生活大家普遍会接受的样子。住透天也没有不行。我之前也有一集讲过透天底下就有滤镜的人喜欢透天的跑来喷市场就告诉你说现在大家买大楼嘛，就是这样嘛你要去死守你的透天也行你说在高雄你买透天你要等都更很难真的是非常非常的难
啊，买大楼吼，基本上跟都更无关，可是买住办有机会等得到哦，这是一回事。然后再来是啊，反正我实在是没看出高雄市的透天，你要住的舒服这件事情，它代价太大，金钱的代价哦。但你要说它的商业价值哈，那你就要有那个眼光去开发。那你说未来哦有没有可能有都更啊，或者是怎么样的话，那你就慢慢等吧。你在高雄，你说你要靠透天等到都更，有够困难。